唯一的区别在于，二哥从东门出，我从西门出。严惩不贷，这不是诏命，这是考题呀！父亲故意在考察我二哥。你看，同样的诏命，同样的令旗，明日某时东西二门同时打开，而东西二门到城南又是同样的距离，曹洪只会收到一个人的令旗，而另外一个人，自然就会背负着。 延误军机的重罪，这不是考题是什么？东西二门到城南大营的距离，快马也只需要一个时辰也就到了。父亲出这样的考题，肯定不是在考察我和二哥谁的马脚程快，只怕明日出城会有阻拦呢。他考的自然不是你们谁的马快，他是让你跟中央将都没有退路了。你看。 他亲自下诏命，亲自阻拦，足以证明他要考察的就是二位公子随机应变的才能和胆力。我断定明天定会有人阻拦，怎么办呢？敢杀了吧！杀了！你是公子，不会有人跟你动手的。父亲的官吏，我杀了，这会不会太……将要找的是一个可以平定天下的帝王之才，帝王一怒。